欢迎来到新闻频道。当您订阅频道时，演员们会很高兴。陈都灵闭眼5分钟被骂反转，打工人沉默，你懂吗？上一个瞬间因为我在化妆间里闭目养神5分钟而被网友指责为摆架子，在此之后就立刻有化妆师出面解释说我这是为了让我能够好好休息才这样做的。由于在拍摄间隙的时候闭上了眼睛小憩了一会儿，于是大家便开始想象起一场职场霸凌的场景来。月薪200万还要加班加点的工作着呢，没有一点对于工人的同情心，化妆师肯定是不能说出口的。所以这一代网民素质很高啊，判决依据不用有实物支撑，只要有一张图片就可以。判决过程不必讲道理，只管发泄情绪就行，不着急，在骂声还没有达到顶点之前就反过来了。于是到了6月1日夜晚的时候，和他一起工作了5年之久的化妆师胡大月就发了一篇很长的文章，在里面说，那天我让他们安安稳稳的睡觉，并不是因为有什么特别的原因，而是在于我和他的关系非常融洽，彼此间十分信任。一句话就给所有的公正法官打了脸，所以1天之内被大家看个透心凉，最后却都变成了笑话，这样的反差感是不是很强呢？其实最近跟着陈都灵一起被骂的人啊，你们到底是在骂什么呢？其实并不是因为生气才这样做的，在工作的时候受到压迫，在休息的时候又被上司责备，所以把这种压抑的情绪都投射到他的身上了，把对于996工作的不满情绪，因为还贷而产生的忧虑，以及面对领导时受到冷落的情绪，全部倾泻到一个古代女子闭目5秒钟的时间里面去。你在工作的时候偷懒被抓到了，并不代表这就是职场上的欺凌行为。艺人的身份与化妆师的身份属于合作关系，并非上下级的关系。用你的职场生存法那么来衡量他们5年的合作默契，就显得很荒谬了。一位毕业于985院校，学的是工科的专业人才，在没有完成自己的研究课题的情况下，就投身到了娱乐圈中来，并且从最低端的角色开始做起，一路奋斗到现在成为了一个 S+ 级别的女强人。这条路从一开始就不容易走通，人们往往忘记了，在这个圈子里面，陈都灵是怎么生存下去的。左耳是2015年的电影，在这部电影里，他是接到了一个试镜电话之后就吓到把台词都用上了英语的人，一鸣惊人吗？不是说从一开始就是被批评的对象。由于不是科班出身，并且有一张清冷如仙的脸庞，木头美人花瓶的称号也跟着他走过了7年左右的时间。最糟糕的时候，导演在他面前说了句你的脸不能演学生妹，于是就拒绝了他参加试镜的机会。但是后来陈都灵做了什么呢？别人在红毯上争相展示自己，在综艺节目里抢眼球赚人气的时候，他却一头扎进了横店，一气呵成地接下了《长月烬明》《莲花楼》等多部古装剧，并且把整个古装赛道当作自己的考研自习室来对待。乔楚这一次，角色楚朝由天真的嫡女变成了腹黑的长公主。在这期间，他把人物的小传读了3次，并且吃透了这个人物。央视网说他是以微表情来塑造人物性格，那么对于一个没有经过专业训练、自学成才的人来说，这又是一种什么样的认可呢？为出演新版本的林黛玉，他选择了1年时间进行封闭修炼，并且放弃了另外2个 S+ 级别的古装剧。练习古琴时，手指上长出了老茧。昆曲老师的尺子用来量他的步伐大小，红学家考试卷上的答案也可以填满一整张纸。这样的严谨精神已经融入到基因里去了，在剧中也十分耀眼夺目。但是即使如此，你认为这个世界会放任不管吗？没有。
正因为她的努力，所以才会有这样的结果。在平台上出现带有泪崩溃的视频之后，就会被系统推送出去。艺人的任何一丝疲惫都会立刻被无限扩大为状态不好，然后变成一种态度问题来对待。因此，在陈都灵这里可以看到一种很荒谬的矛盾现象：越是拼命的去努力，就越会被评判。看一下陈都灵的简历，就会发现她的最大优点并不是演技好，在于有一颗可以承受得住压力的大心脏。去年白鹿因为编剧暗示更换队伍，被人说学历造假以及违规申报而愤怒地向9位网友发出警告，并且发布声明的速度很快而且很坚决。这不是为了自保，而是为整个行业的规范定了一个标准。随便给人戴高帽的成本现在已经承受不了了，那么背后付出的是什么？就是陈都灵在横店熬夜吊机，放弃了很多综艺节目拍摄的机会，只为了完成一部剧集，并且靠自己的努力来证明自己没有被冤枉。好的，我们来把这一个死循环理一理。在此次化妆事件受到指责最多的时候，你知不知道陈都灵在哪里呢？她在乔楚剧组里，乔楚让她完全疯狂起来。播出当天，在线观看人数超过7000人以上，并且创造了优酷2026年的第一天播放量最高的纪录。播出仅仅16分钟后，她所扮演的角色楚朝的人气就突破了1亿大关，打破了该平台上女性角色最快达到1亿的人气纪录。商业上也十分成功，在播出的同时就获得了14家品牌的赞助，并且每集平均有8.14条广告出现。另外一部 S 家的新剧今天也没变成未玩偶呢，也已官宣了。她直接挑战了双腿残疾的天才少女，在轮椅上饰演腹黑病娇，并且提前进入剧组学习轮椅操作以及马术。这样的跨度对于一个95后的女演员来说真的很少见。但是这次的妆容事件对她的影响大不大呢？没有一点啊。但是因为这场骂战而变得很热乎了。而且这次骂战并没有对她的伤害很大，乔楚的新剧也受到了一定的推动作用。优酷预约量只用了3天就涨到了80万以上，在线人数最多的云包场也被推上了热搜榜。你不是觉得好笑吗？骂他是人提供流量，心疼他的人提供购买力，而在化妆以前做了1个小时的女人却一句话也没有讲出来。陈都灵的经历就是一部内娱学历最高的学霸奋斗史。她在南航图书馆里被一堆数学题困住了之后，就一头扎进了娱乐圈这个大杂烩中来。你认为她是为了一点点的片酬而来的吗？是为了解决流量问题吧？那么你就低估了她的能力。其实她是为整个以流量为主导的娱乐圈打了一巴掌。她用自己的行为来说明一件事情：在娱乐圈中，学历与流量是天生的敌人。一名毕业于985院校、理工科背景的女孩在这里不但没有被淘汰掉，反而成为了主角之一。比起所有的大女主剧都更具有幻想色彩的是这个故事本身。面对这2年里出现的各种各样的问题时，她所采取的方式总是相同的：不说话，把下一幕做好，交由时间去解决。这不是一位女性演员的行为模式。在与理工科硕士进行实验一样，提出一个假说之后，用数据证明它是错误的，并且不断修改参数，重新开始计算，直至得出正确的结论为止。她在一次采访中苦笑着说，就连我们喝水时杯口的角度都可以被他们解读为一种含蓄。陈都灵之后在微博上写道：风吹向哪边，草就跟着弯腰到那边去。看完之后你就知道现在的生活不需要别人的同情就可以活下去了。今天陈都灵正处于一个非常微妙的状态之中，在30岁的年龄里，作为女性演员来说已经到了中年的边缘了，
偶像剧觉得他太老，正剧又没有给他机会。化妆这件事就是他整个10年的职业生涯的一个片段。影响一个人事业发展的长短，并不在于他有没有好好休息过一晚上的时间，在于手中掌握着多少个剧本。由纯洁的校花变成阴险狡诈的反派，温婉内敛的小女生成为独立自主的大女人。在这10年里，她就像做了一道物理题那样，把原本之辈人欣赏的一朵鲜花，变为了可以自己掌握命运的人。学霸进入圈子并不能改变流量游戏的本质，但是他却用高考复习时的那种密集度去经营自己的演艺事业，并且把古装重生剧拍得有历史考证的感觉。这不是内卷，而是降维打击。其实不是因为陈都灵要一个道歉，而是我们要警醒，在一个由算法主导的舆论场上，每一个人都有可能成为下一个被恶意剪辑的人。208万人一战成名之后就再也没出现过。下一次动手去打开喷头的时候，在此之前可以问一问自己的问题是什么样的呢？所见是否为全貌？在翘楚中，他的台词已经给出了答案。如果要用整个天下的东西作为盘子的话，那么我一定会得到一份属于自己的份额。我很好奇的是，下一次遇到这样的不理解的地方的时候，你还会不会直接跳出来进行判决呢？